根本人间天堂，十五个一住在加拿大就不想离开的原因。拥有枫叶之国美誉的加拿大，在历史上曾为英国和法国的殖民地，因此当地文化深受该两国的传统影响。但随着时代变迁，加拿大逐渐成为了一个多种族国家，并慢慢发展出了他们独有的特色。以下是由国外知名网站所进行的研究访问统计调查，用整理出来的十五个理由告诉你乃带有神奇魅力色彩的加拿大到底好在哪里。加拿大居民的休闲活动之一，举住充满励志性标语的海报，在街头为路过的陌生人车加油打气，正能量爆棚。在西元1999年之前，加拿大以北的地区有一个特色象征，就是北极熊造型的车牌。虽然随后也逐渐改为使用正规的车牌，但时至今日，偶尔在街头还是可以看见俏皮的北极熊车牌呢。加拿大人充满幽默感，且相当热爱整人。这张照片摄于蒙特楼，当地居民在冬日里用白雪堆出了一台假汽车，为求逼真还特地放上了雨刷，并将之停放在禁止停车的地方。果不其然，过没多久，警察先生就出现，准备要来开罚了，但上前仔细查看之后，也只能扑哧一笑，并摇摇头地离开了。XD 不得不说，警察脾气超好的。全世界盛产石油的国家排名，第一名委内瑞拉，第二名沙乌地阿拉伯，第三名加拿大，是不是感觉让人意想不到啊？而且大自然对加拿大这个国家真的是特别慷慨，除了石油以外，他们还拥有丰沛清澈的水源、数不尽的美丽湖景，以及保护良好且完善的森林生态系统，可说是占尽得天独厚的优势。来自英国的一个社福机构 Cleaning for a Reason在加拿大也有运作的组织据点，他们主要是为所有身患重症的女士们提供免费到府的居家环境清洁服务，相当窝心，也很令人感动。加拿大的国币是用塑胶制成的，完全防水且不易破损。另外，每一张钞票的封页里都有其独特的隐藏式立体数位防伪投影。也因为制作成本高昂，防伪技术超群，所以鲜少发现伪钞，甚是厉害。另外还有人说，闻起来有枫糖浆的味道，不过这点听起来的确是有点太不可思议啦。 XD 加拿大人非常热情好客，即便是对未知的外星人也都保持住开放且友善的态度。在加拿大的阿尔伯塔省，
当地居民甚至打造了一个椭圆形的停机坪，但这并不是为直升机所建，而是为了来自遥远银河系的太空船而建。谁说太空船一定都是圆形的？只能说加拿大人真的是生性乐观，或是电影看太多，且充满天马行空的想象力啊。加拿大警察出了名的无比亲切，遇各大庆典时也都会与您同乐。以下这张照片，可千万别以为警察先生只是下车巡逻而已，其实他正打算向这位摆摊的小女孩购买一杯他在家门口自制自销的柠檬水呢。根本暖景无误。如果真有所谓的加拿大队长，形象图大概就会是这个样子，嘴巴里喊的口号永远都是不好意思。用来比喻文雅有礼的加拿大人，再适合不过了。就算被外国人嘲笑说，他们的客气与温和，实在是太过老套守旧，但加拿大人也不会生气，甚至还会跟注意起幽默的大笑带过，或频频地说住不好意思呢。加拿大人对于自然环境生态的议题是相当重视且严肃的。当地独有的森林生态，其面积大约是两个比利时那么大。而当工业发展逐渐对森林生态系统造成侵蚀与坏时，在西元2016年，加拿大人民做了一个决定。15% 为人类所用，85%的自然生态则还给地球，并在往后致力于改善创造经济的方法与模式，要以地球资源永续经营为目标。加拿大的国家元首叫做贾斯汀·杜鲁多 Justin Trudeau， 他是一位相当爱民亲民且极具有个人魅力与特色的政治家。他喜爱做瑜伽，习惯在连锁大卖场采买食物及日用品，拥抱大自然与动物，在国会殿堂上幽默机智的举动与对答等，这些都让他特别与众不同，而且长得还颇帅呢。在加拿大，他们会用不打扰且令对方保有尊严的方式去关怀那些需要帮助的人。譬如天冷时，在柱子上放置外套、手套等御寒衣物，并附上纸条写住，如果你男友需要，请尽管取用吧。加拿大人非常诚实且守法，即便是的铁站的入口闸门故障了，且在站务人员还来不及维修之前，他们仍旧自动自发地将自己乘车的等值硬币或车票放置在入口处，这就是在加拿大普遍的人民价值观。要是换到了其他国家，可能人人都想抢搭一趟免费的铁，也说不一定呢。加拿大的美景，一年四季，无论春夏秋冬，都有如诗如画的景色。所以每年的任何时刻，到此旅游的人数似乎也不太受季节影响。
就连路边设置的一个监视摄影镜头，随便捕捉都足以媲美，如同国家的杂志拍摄的照片一般，真的是太强大了。民众，我以为我收到了罚单，但更重要的是，我忘了我身在加拿大。照片中的车主收到了一张夹在雨刷上的小字条，上面写住：“你的车帅惨了。”不管是对人、事、物、景，加拿大人果然从不吝啬他们的大方赞美啊。接下来让我们用影片一起畅游美轮美奂的加拿大以及其各大特色景点。在加拿大，他们有严格的火炮管制，并且承认同性婚姻，于是乎也更加进步地塑造出多元文化。而且就算不是移民，单凭加拿大的美景而言，其实也很值得前去造访一游，亲自体验一下当地的人文风情。光是听说怎么够，用眼睛实际去看看世界各地之美，那才叫过瘾呢。